什么都不想吃。野兔还能怎么样？一大早发什么火啊？我又没做错什么。你跟你哥哥一样。儿子还不都这样，都没有用。你也得小心点儿，就像现在这样传老婆的时候。要是不行，就去。他们家里就算我死了，也没有一个人会在意。哎呀，真可怜！一大早说什么风凉话？往路上小心，你们您先喝点热汤再继续。是吗？你给他碗呢？您先喝点热汤。你在这干嘛？啊！碗里边都是他碗的东西了。别吵了，我的头啊，我的头啊！你这声音可太烦人了。阿姨，不舒服？没有，声音怎么了？都是因为自己嗓门大才头疼的。大婶儿，你一直这样，妈妈竟然没炒你鱿鱼。我都没有什么了，吵我隔壁。在我家当保姆的那些大婶儿，没一个像你这样的，在妈妈面前怕的都不敢正视她的眼睛。又没犯罪，为什么不敢正视？哎呀，真是什么事都有啊！妈妈是怎么忍受这个大婶儿的？上次想炒她鱿鱼的时候，你不是跟我说过？我也烦死这个大婶儿，不是挺有意思的吗？那还挺乐的。阿姨，是啦，来来，喏喏，夫人，夫人，又怎么了？哎呀，记得放弃了吗？来啦，在干你了？你想要吃点气势？来啦，来啦，来啦，直率的性格是。是，对不起啊。来啦，你说的也对，我说话呀，甚太随便了。